兔子姐姐大坏蛋在欺负小动物。嘿，我们一起踢球吧。我不跟你玩。小青蛙，你怎么了？大坏蛋把我的球踢到树上了。没关系，我来帮你。超级弹弓，愤怒的小鸟。愤怒的小鸟，分身发射。哇哦，哈哈！谢谢你，兔子姐姐。不客气，都是大坏蛋不好。是小青蛙不跟我玩的。小熊，我们一起吃蜂蜜吧。不给。大坏蛋把小熊的蜂蜜扔到了峭壁上。大狗熊，你怎么了？大坏蛋把我的蜂蜜扔到了悬崖上。没关系，我来帮你。超级弹弓，愤怒的小鸟。愤怒的小鸟，重量级发射。蜂蜜回来了。谢谢你，兔子姐姐。不客气，都是大坏蛋的错。请看下一集。